首先呢，我们来看这样的一道问题 ：x 平方减4等于0。面对这样的问题啊，我们知道可以运用这一个直接开平方法，那也就是 x 平方等于4移过来，那么 x 呢就等于正负2，一个数的平方是等于4，所以这个数呢就是4的平方跟正负2，所以 x1呢就等于2，x2呢就等于负2，可以用直接开平方法去做。但是在数学词当中啊，像遇到这样的一个 x 平方减4等于0呢，像左边我们可以运用一个因式分解的方法去理解这个问题，因为这一个式子形式呢，很像跟 a 的平方减去 b 的平方等于 a 加 b 乘上 a 减 b，也就是因式分解当中的公式法平方差公式。4我们可以看成2的平方，所以说啊，它可以拆成两个东西，那么也就是 x 加2，x 减2等于0。两数相乘等于0，要么它等于0，要么它等于0，所以我们就可以得到了 x 加2等于0，或者是 x 减2等于0，那么也就解得了 x1等于负2，x2就等于2。那么对于这样的问题呢，我们运用了其他的一个方法呢去进行求解，这个方法呢就叫做因式分解法。因式分解法，那么它的顾名思义啊，那概念就是说，通过因式分解，我们把一个一元二次方程呢化解成两个因式的乘积，把一个一元二次方程，也就是 ax 平方加 bx 加 c 等于0呢，转换成两个因式乘积，根据0的性质0乘以任何数等于0，那么两数相乘等于0呢，所以说要么 a 等于0，要么 b 等于0，要么 a 等于 b 等于0。那么这一个方法呢，我们就把它称为因式分解法。因式分解法。那么在因式分解的知识里面呢，我们知道它有提取公因式法，还有公式法等等。那么这两种方法呢，这两种思维啊，在一元二次方程的解法当中呢，都得到了体现和运用。那么下面我们一起来看一下一起来干一下两个具体问题。首先看第一个，3x 小括号 x 加2小括等于5乘上 x 加2。那么如果说要我们运用因式分解方法去解，那么你看，那么首先我们按照因式分解的方法的套路，首先第一步看看有没有公因式，那么左右两边一看都含有一个 x 加2，所以说我们可以把它提取出来。所以首先呢，把右边移项到左边移过来记牢，要添加负号，把这个当做一个整体把它移过来，然后大家都含一个 x 加2，我把它提取出来。那么提出 x 加之后，这里剩下 3x， 那么这里剩下减5两个因式乘积等于等于0等于0，那么所以要么它等于0，要么它等于0，所以得到了要么就是 x 加2等于0，要么就是 3x 减5等于0。第一个解出了 x 呢是等于负2第二个解出了 x 等于5/3，所以这样就解出来了。那么这个就是运用了因式分解当中的提取公因式法，提取公因式法。好，这是第一小题。接着我们来看第二问，3x 加1小括号的平方减5等于0。那么现这一个，那么跟刚刚的 x 平方减4等于0呢有点像，4可以看成2的平方，同样5我们可以看成根号5小括号的平方，看成平方，所以呢这里就可以把它变成这样的一个形式，把这个5呢看成根号5平方，然后运用平方差公式，两数和两数差，两数和两数差，那么也就 3x 加1呢加根号5，3x 加1呢减根号5得到这样两个因式乘积等于0。根据0的性质任何0乘以任何数等于0，所以要么它等于0，要么它等于0。那么这样我们就可以得到两个算式了，算式。这个时候你把这个移过去，所以说 3x 就等于-1减根号5，然后这里有个3过去，所以 x1就等于1/3-1减根号5，以此类推，下面右边这个也这么去计算，所以算出来 x1是等于1/3-1减根号5，x2是等于1/3-1加根号5。这个就是运用了公式法当中的平方差公式我们去解决了这样的一个一元二次方程一元方程。用因式分解的方法去解一元二次方程呢，比较特殊要看你这一个方程是不是符合一些特点像这些是不是
刚好符合了这一个公式，平方差公式，或者是不是大家都有公因式可提取等等，这就考验大家这一个观察能力了啊。